不管外面有多大的风和雨，你都是我和南音的大姐。有时候觉得我的家乡不是龙城，是这条高速路。人们都向往戏剧化的浪漫，正是推动他们上演激情大戏的那股力量，最后毁了他们的生活，还有他们的孩子。我知道那个事儿对你伤害很大，可所有人都在往前走啊。我就是学不了你无私付出的样子，我给了他一分，他要是不还，我就恨他一辈子。你就江家的大姐霸王，你就见不得所有人开心是吗？我郑东，你在你们眼里就是个疯子，我是不要脸。我这辈子从你身上就没有学到过要脸。你以为你对他好一辈子有用吗？就这个怪物有的是办法折磨死你。难道你这辈子就为了郑东你而活，搭上自己的一生？喜鹊，去过你的人生吧。在我最孤单的时候，我都没有想过会失去你。我是你爹，你是我姐，永远都是。